那个是在我几个月前呢，我在我一家那个商店要出租，而且出卖，我就登报纸的广告。后来有一个老人呢，讲起来是差不多60岁左右，比我胖一点点。他讲他本身是一个药剂师，然后来我就谈他，跟他谈我的价钱多少，他说好，没问题，你的价钱我可以跟你买，不过我们找一个地方聊一下。后来我们去一个咖啡店，那边坐在外面比较人多的地方，他说哎，这边好像多人，我们找个地方少人的。我说不要紧了，反正来到这边就坐下来了。我们坐了差不多20分钟左右吧，大概。后来他看到里面有一个角落，有一个比较清静的地方，他说："哎，我们转一个桌子坐在里面，而且在那边他好像下手方面比较方便嘛。而且我也不晓得他会发生怎样事情。"哦，好了，我不要紧，坐里面，反正是谈价钱嘛。哦，因为我本身也很小心，有注意到这个好像。市面上是我们这么久来呀，听的也多，看的也多，所以我本身已经很小心了。后来他就叫我喝茶，我本身就不喝那个茶叶的，我喝一些咖啡。他就叫那个冲一盘那个茶，我就注意到他手上就拿着一包东西，我就本来我就有一点怀疑那包东西一个问题。后来我以为他是拿着钥匙包还是什么，这样我就喝了我的咖啡，也跟他聊得很投机，所以啊，因为就是跟他谈得这样投机啊，所以他的印象在我脑海中永远也不会忘记。后来我喝了我的咖啡，他就倒一杯茶给我，幸亏我喝了一点点那个茶，我太太就喝了整杯。后来我们上车就说要跑了，因为我要赶时间，要有一个约会。他就两个人就跑到他的车旁边，他就拿那个茶叶和那个保健品，这个茶叶我代理这个的很值钱的，现在你买了几个月后，我跟你买回3倍4倍的价钱，还有那个保健品让你吃了怎样怎样。后来他就拿那个东西来卖给我跟我太太就迷迷糊糊这样，他讲什么我们就给什么。他就拿那个茶叶和那个保健品卖给我们，幸亏我那时候我带你，我刚刚运动回来，我才有差不多300块左右。后来他说差不多我跟他买的东西也差不多300块，这样迷迷糊糊都给他骗了。我们一上车我就清醒过来了，因为我才喝他一点点那个茶叶。过来我就跟我太太讲，好像我们中了招了这个。青年团所主办这个破解去眠的神秘面纱呢？会在5月30号，在我们碧丽海蓝馆的祝英新礼堂举办，那么时间是下午2点到4点，那么我们还有具备有给听众有一个茶点呢，有个茶点招待，那么我们的票呢只限200张罢了，200个人，有限的，那么每一张我们只收5块钱，5块钱是包括一个茶点的，如果谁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直接联络我。我电话号码是010-016-550-8221，或者是要是可以直接联络我们的会馆的秘书处，我们电话是05-254-0544。